吧？看不见，在那边呢，在那边呢。月亮。他在说这个教堂。哦，我还以为是那个神庙中飞月亮。对呀，我看见了，就刚刚就从那个教堂那边。帮我拍一张吗？我刚刚用相机拍的都糊掉了。全是算是看哪个好看拍哪个喽。各拍一张。都好看，这嘴太甜了。